下载泡面番 APP， 你喜欢的主播都在这儿。对呀，鸡油煮火锅，它就有那个香味嘛。看一下差不多了吧？差不多了啊，可以放火锅底料了。切1/3啊，咱们加的火锅底料，这就是咱们家的火锅底料，切1/3放进去。辣椒，哎，把那辣椒撒点水。等我把这火锅底料炒化开了再放进来。哎呦，好香，好香！太香了，兄弟们，这个火锅底料一放进去，跟这个肉一接触啊，散发出来的香味。对啊，散发出来这种香味特别的香，令我们这种吃货真的是有点着不住。我都看到太热了，看见没？你看见没有？这肉上面的这个水分差不多都已经最干净了，现在就是一锅油。放进火锅底料去，你看到没？颜色变红了。对呀，看了。会火锅底料放进去以后，它颜色更深了嘛，这样炒出来味道也更香了，而且，对呀，而一会儿吃起来它也是特别的香。我口水都流了一碗了，口水都流了一碗了，一会儿我再让你多流一点口水。我一直站在旁边流口水都不敢上镜。什么？我一直站在这边流口水。高汤拿过来。为什么你能做出这么好吃的菜？因为我做了1年了，这火锅的话，这个火锅我还是比较有把握把它做得好吃。高汤啊，咱们现在加一点这个高汤进去，加的这个乳白色的就是高汤。到了，全部到了。好，够了，加点高汤，这个浓度一下就起来了嘛。汤可能不够啊，汤不够，等它开一会儿，咱们还要放。再加点吧，加点水。汤不够的话，加点水在里面。对，大骨汤啊，看这个是咱们熬的大骨汤。汤的话，对呀，像乳白色的就是高汤吗？今天这个汤就不要加太多了，一会儿要换梅。差不多了，差不多。一会儿还要加菜嘛。整个小鸡炖蘑菇，兄弟们不喜欢看呀。以前又不是没弄过，以前弄的那个小鸡炖蘑菇，谁愿意看？拿个碗地儿，开锅就可以吃。这边我们一会儿还会放其他的菜进去啊。芝麻都不用，芝麻没有了，还剩不了多少了。芝麻呢？这里面不要芝麻啊，这里面芝麻它一会儿煮来煮去就沉下去了。拿给我直接这样来。这芝麻我们用完了嘛？这空罐子里面还能掏几个小芝麻出来？架势啊，架势！好吃。你就这里嘛，这个真的吃这个呀。这不是录像，刚才在做菜就没有回复，没有看兄弟们的这个弹幕。现在我吃完了嘛，可以专门回复一下兄弟们的弹幕啊。感谢我撇撇。啊，味道真的挺香的啊！你在吃这家的牛肉，最近的话，我觉得啊，因为这个冬天的时候杀牛的才比较多嘛。啊，真的很好吃，兄弟们。我看看，刚才是谁打我电话了？1896994。